展示科技新创意、新产品、新发明。大家好，这里是时尚科技秀，我是嘉宝。水是生命之源，水质的好坏不仅关系着人们的身体健康，也逐渐成为人们对于品质生活的一种基本要求。在对水进行净化和软化处理的过程当中，有一个核心的部件叫做水处理系统用控制阀，就是这样的部件在几十年前几乎完全依赖进口。而我面前的这水处理系统用控制阀不仅打破了国外长期垄断，而且与传统过滤阀相比它有很多革命性的变化。科研工作者采用全新的陶瓷端面密封技术，它依托端面密封的原理，将多个阀门紧密地集成在一个阀体的陶瓷动片和定片上，通过旋转陶瓷动片实现关闭若干阀门同时开启另外若干阀门的功能。在工业生产和家庭生活用水中，它是必不可少的核心装置。这个的技术优势体现在哪儿呢？我们用实践来体现吧。这是泄漏制备阀装置，如果水管猛出漏水被监测到，阀门就可以迅速关闭。密封袋很窄，平面度很高，所以能够快速切换到下一个流道，快速启闭。那我想问一下，这个快速改变或切换流道它的好处？比如说它可以快速实现水流方向的转换，水流的开启关闭，减少漏水损失的。水处理控制阀阀芯采用了刚玉陶瓷，经过1680摄氏度的高温结烧而成。定片采用高强度的合成材料，盐酸、硫酸和强碱都不能使其溶解。动片和定片经过高精度的研磨加工，在平行度和平面度上达到了完美贴合。阀体可靠的密封性保证了在水的硬化和软化处理过程中自动阻止未经处理的原水进入系统。就像人的大脑，动片与定片的转动有序地开启了水处理过程的所有程序。用特种陶瓷和端面密封技术简化了传统过滤阀的设计结构，为水处理控制阀开辟了一种全新理念，更稳定安全，更长的使用寿命，更简单的水处理操作，不仅实现了一个家庭水处理的全部应用，甚至在农业智能化灌溉、农改水处理、海水淡化、化工、医疗、锂电池生产等更多领域都发挥着它重要的作用。放心无止境，科技也时尚。接下来请收看时尚新科技，手持三维建模仪。展示科技新创意、新产品、新发明。这里是时尚科技秀，大家好，我是郭申玉。今天我要去体验一款很有科幻属性的设备，它可以帮助我们在虚拟空间快速构建真实世界的数字分身。它究竟是什么呢？我们一起去看看吧。手持三维建模仪，一体集成了激光雷达、全景相机、高精度惯性导航系统等模块，通过智能重建算法做到实时生成真彩三维模型，并以此为基础构建数字分身。我们所说的数字分身啊，其实就是与真实物体空间数据相对应的数字模型。快速获取物体的三维信息并完成建模，说起来轻松，实际操作有没有这么简单呢？我赶紧去体验一下。您好。哎，您好，这是我们的扫描设备。扫描器件呢，您只要拿在手里，点击开机键，让它保持扫描状态就可以了。来，您试一下。好的。
存隐患。手持三维建模仪构建的数字分身还能够与设计图纸比对，帮助城市进行规划设计、建设施工和质量校验，或者通过精确的三维数据确认林木种类、数量、生长情况，协助园林部门进行林业资源管理。广泛的应用场景和便捷的操作模式，有没有让大家感觉到科技确实已经融入到我们的日常生活中了呢？相信随着技术的进步，三维建模仪将被应用于更多行业，为我们的工作生活提供帮助。放心无止境，科技也时尚。接下来请收看时尚新科技，大件快递分拣系统。快赶紧卸货。快开始分拣。货物这么重，谁来帮帮他们？我来帮你们。展示科技新创意、新产品、新发明，这里是时尚科技秀，我是杨旭。随着电商的发展，网购已经成为了人们的常态，而大量的商品，尤其是大件、超大件的转运和分拣工作，也成为物流行业的新挑战。那如何借助科技的力量，让传统的物流工厂变身为智能的物流工厂？我们去了解一下吧。这是国内大件、超大件物流分拣转运基地之一，多层立体自动化分拣系统，最快单小时分拣货物峰值达到2.5万多件，单日分拣货物峰值可达50多万。相较于原有的人工分拣方式，工作效率提升3倍以上。原来这个多层立体自动化分拣系统之所以这么高效啊，就在于当原本散乱无序的货物一旦进入到自动分拣系统，机器呢会对它们进行有节奏的向前引导和传送，并对货物的信息进行无接触的识别。那这个是怎么实现的呢？第一个是叠件分离系统，它能将叠放在一起的快递进行一个智能分离，被分离的快递会经过我们360度六面识别区域进行一个精准的分拣，经过我们工业照相机会自动到达一个自动模组袋区域，然后在快递前进的过程中，转向轮会自动旋转，将快递分拨到对应的目的站。截至目前，多层立体自动化分拣系统，不管是分拣0到3000克的小物件，还是60千克的大物件，每个货物都能找到配套的分拣方案。除少数异形货物、易碎品货物需要人工分拣之外，基本能保证每份快递都能安全、快速、放心地到达消费者的手中，提升人们的网购新体验。多层立体自动化分拣系统平均每小时可处理包裹达2.5万件以上，仅单套设备就提升了人力效能3倍之上。可以说，即使是遇到像618、双11这样的电商大促活动，也不用担心会出现爆仓的情况。而设备的创新升级，也让更多的人从繁重的体力劳动转变为技术岗位，真正意义上实现了科技赋能物流、物流赋能生活的愿望。